成婚当晚我逃婚了，扮成男人混进了军队。小子，你这脖子比娘们还细，能扛得动刀吗？大哥，好眼力！我这叫弱柳扶风，不对，叫腹有诗书气自华。小弟不拿刀，小弟拿笔，专给各位大哥写家书。我本是户部侍郎之女，陛下赐婚，将我赐给了镇国大将军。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：兹闻户部侍郎霍广平之女霍婉婷品貌端庄，特赐婚于镇国大将军凌阳，择日完婚，钦此。镇北王，那个听闻身高9尺，力大如牛，满脸8分奇丑无比，娶了几任夫人，成亲当晚都暴毙了的镇国大将军。镇国大将军！老天爷呀！你说那凌阳杀人不眨眼，我的婉婷嫁过去还有命吗？娘！我爹娘哭得晕了过去，我自然也不肯认命。成亲当天，我就脱了喜服，换上小厮衣服逃了出去。我先去外面避避风头，等那将军把这门亲事退了再说。我霍婉婷绝不认命！什么镇国大将军，谁爱嫁谁嫁！爹爹只是个小小的户部侍郎，保不住我。若被抓回去，下场必然凄惨，所以我干脆出京，看谁找得到我。出城会被拦下，进军营反倒最安全。叫什么？乔婷。乔是我母亲的姓，任谁也想不到我会男扮女装混进军营。为什么？能写会算，尤其擅长给将军写战功，保管写得天花乱坠。行，就是你了，赶紧进营。我可真聪明，跟着军营出城最安全。等离了京城，我再找机会溜走。乔婷，将军要见新来的文书，跟我走。主事。将军，这是新招的文书，识字的，您看看。哇，这身材，这背影，军营里的待遇竟然这么好。好一张绝色脸蛋。叫什么名字？小的叫乔婷。身板干巴巴的，体质不怎么样。既然是文书，就先留着。乔婷，过来，给本将军磨墨。是。要是那个镇国将军有一半帅，我也就忍辱负重嫁了。本将军的名讳，你且记住了。本将军姓凌，名扬。凌阳，这不是我那个原本要在今天入洞房的御赐夫君吗？今天是我们的成亲大日子，这厮不在洞房，怎么也跑回军营了？他也逃婚了！凌阳，这个害我流落于此的混蛋，居然长得这么祸国殃民，侧脸也这么绝。呸！霍婉婷，清醒点，他肯定是因为看不上你才逃婚的。还是找机会伺机逃跑吧。把这些回了，回不完不准睡觉。这么多，将军这……文书先生不就是干这个？还是说你想去营外练兵？小的一定抄完。将军，今日我就先抄到这儿。小的先行退下休息了。退去哪儿？我回兵卒营帐。你是本将军的贴身文书，就在这帐里的小榻上睡。将军，这不好吧？都是男人，有什么不好？你就睡旁边小床上，方便本将军使唤。使唤？你怎么不使唤驴呢？小的这就是。将军辛苦，将军万岁！想我堂堂霍家大小姐，娇生惯养10几年，竟然沦落到要跟男人同寝，还要被他使唤。这凌阳到底是真傻还是假傻？我就这么合衣而睡，他竟然一点都不怀疑。不行，这军营到处是男人，再待下去迟早得露馅。我必须找机会逃跑。一个女人混在军队里的确不好过，吃喝拉撒都容易露出破绽。就比如我，每日还要给凌阳搓背。乔婷，左边使点劲儿。是，将军。看男人的身体，
一回生二回熟，我就当是在给大肥猪刷皮。将军，您洗好了，收拾干净，本将军在外间等你。这厮天天洗3遍，水不脏，洗一下总比身上长毛强。乔婷，乔婷，你将军，我想这水不脏，别浪费。一会儿出来，我有事吩咐。吓死我了！还好我刚才缩得快。糟糕，回水居然在这个时候来了。乔婷，你掉桶里了，动作快点。马上，将军稍等，小人这就收拾。早不来晚不来，偏偏在这个节骨眼，这要是被发现，我有10个脑袋也不够啃啊！照你这么咬，天亮也倒不完。闪开！这木桶加水少说200斤，他是吃秤砣长大的吗？愣着干什么？跟本将军出去。等等。糟了，那血竟然滴地板上了！将军，怎么了？这是什么？这大概是……军营严禁藏人，你刚才在帐内私传了谁？还是说你是个探子？没有，将军，其实是小人刚才受了点伤。受伤了？你早说，伤哪了？我给你看看。我不用，将军，真的只是小伤。少废话，都是男人，还怕我看？过来。真没事儿，已经结痂了。刚受伤就结痂，你是什么体质？属壁虎的。可能是小人皮厚。不知所谓，赶紧滚出去做事。是。太危险了，再这么待下去，何止是露馅，我的清白都要毁在那个莽夫手里了。不行，得赶紧想个周全的计划。我霍婉婷一定要成功逃走。本来想晚上想法子离开，可到了晚上，我竟然发烧了，好冷。娘，我冷。乔婷，你在干嘛？头疼，肚子更痛，像是被搅碎了一样。那种从骨子里透出来的冷，让我意识都开始涣散了。怎么烫成这样？好暖和，娘，你别走。乔婷，松手！娘，别离开我！我怎么在这儿？哟，乔婷，你醒了，赶紧的把这药喝了。杨副帅，我怎么会在这儿？你还说呢？昨晚你高烧不退，军医都束手无策。老大说了，你要是再烧下去，就把你丢在镇上，别跟着军队吃苦了。我高烧不退，你是不知道昨晚的架势。我带军医进来的时候，你正死死抱着老大，一会儿叫娘，一会儿乱蹭。我抱着将军喊娘。不是我说你啊，乔婷，你病了之后力气可真大。我和军医合力都没把你从老大身上拉开，老大那张脸黑的跟锅底似的。不过乔婷，你自求多福吧。我刚才路过统帅营，听见老大在磨刀呢，
估计是在琢磨怎么收拾你这个好大儿。磨刀？他肯定觉得被一个男人抱着叫娘是奇耻大辱，是要杀人灭口啊！杨大哥，我现在就走。将军问起来，你就说我跑了，这地方我待不下去了。哈哈哈哈哈！逗你的，瞧把你吓的！老大哪有那么不近人情？磨刀是常事儿，你不要害怕。行了，老大交代了，你今天好好休息，不用贴身伺候。多谢杨大哥。脸色怎么这么白？还在发烧？将军，小的没事了，烧已经退了，多谢将军关心。脸色白是因为来癸水流血过多啊！这林阳的眼神怎么越来越奇怪了？小婷，今晚到床上来睡。完了，我就说他白天为啥看我的眼神不对，他该不会看上我了，要跟我一起睡觉吧？将军，万万不可！两个男人挤一挤，暖和一点，滚过来，快点！这眼神，我要是再拒绝，他非得亲手把我拎过去不可。愣着干什么？还不进来？他的胸膛很宽厚，火热的像个大火炉，烧得我心慌意乱。军营之中没那么多繁文缛节，男人同被而眠无可厚非。倒是你，乔婷，你怎么练的？瘦得跟个猴似的。小的自幼体弱，只爱读书，没习过武。成亲了吗？没有。我总不能说我就是那个跟你定了亲，又在成亲当天跑路的倒霉催吧？男儿当成家立业，你也该找个媳妇儿了。那将军您呢？也该婚配了吧？成亲倒是成了。成亲了还未见过？本来就从未见过。我一介只会舞刀弄枪的武夫，如何与书香门第的温婉小姐相处？与其相见两厌，倒不如我先避开一阵子，让他在京城过几天松快日子。这男人居然是为了不让我为难才逃婚的。行了，睡吧。没想到传闻中杀人不眨眼的怪物，心思竟然这么细。这是我第一次清醒的跟男人躺在一起，这被窝里又热又紧，热得我快窒息了。偏偏林阳的呼吸还一直扑在我颈后，痒得我心尖颤。林阳这英挺的鼻梁，浓密的睫毛，竟然都该死的好看。看什么看？还不快睡！我的妈呀，他没睡着，那我刚才那副花痴样岂不是全被他发现了？冷静，霍婉婷，冷静，这没什么大不了的。什么东西？硌得慌。完了！救命！这不是匕首，也不是暗器，这是……我摸到了什么？老天爷劈了我吧！我以后还怎么面对他？他到底醒着还是睡着了？不行，我得逃！再待下去，我不是被他发现身份。乔文书，昨晚跟老大睡，压力这么大，瞧你这黑眼圈，都快掉到下巴颏了。杨大哥，你就别取笑我了。行了，喝杯茶提提神，没水了去后铺续吧。老大一会儿回来见你的蔫样，准得削你。知道了，多谢杨大哥。
阿木，你最近有没有？您说话怎么吞吞吐吐的？在说什么呢？阿木，你如实回答我，你会对男人……将军，你不会是看上我了吧？呸！粗枝大叶，你也配？啊！滚蛋！他没看上杨大哥，那这营帐里除了杨大哥，就只剩我了。完了完了，这混蛋将军不喜欢女人，竟然是个……我恐怕还被他盯上了。难怪林阳要逃婚，原来他根本不喜欢女人。原来如此。我现在女扮男装，他要是真把我当成了那种男人，那昨晚他那样不就是暗示吗？不被拆穿，我要被他当成断袖宠幸。拆穿了，女扮男装混入军营是死罪，横竖都是死，不跑就是等死。可军营里戒备森严，想逃走也非易事。何况我与林阳在同一营帐就寝，半夜有一点动静都会被他察觉，我哪有逃跑的机会？有了，利用巡逻队伍交换的空隙逃。军营戒备森严，我观察过，晚上巡逻队3班倒，每隔2个时辰换班。亥时或丑时换班时有短暂空隙，这是我唯一的生路。可怎么避开林阳那双如狼似虎的眼睛？我知道怎么办。老王大哥，将军最近心烦，想喝口烈的，您这儿有没有？乔文叔，你找我就找对人了。这是藏了5年的烧刀子，烈得很。别说是人，就算是一头牛，喝完这一壶也得醉死到明天晌午。多谢老王大哥。等灌完林阳喝醉，就是我逃跑的时候。只要让他多喝几杯，我就会趁着巡逻换岗离开营地。好端端的，怎么想起喝酒了？将军，属下心里难受，您能不能陪我小酌几杯？怎么了？受什么委屈了？其实我在京城有个意中人，是位温婉动人的大家闺秀，可他父母嫌我穷，硬是不让我们成亲，我才伤心欲绝投了军。林阳，听清楚了吧？我喜欢的是温柔的大小姐，我不是断袖。原来是为情所伤，那是该借酒消愁。等喝醉了，烦心事就散了。来，干！将军，我这心里苦的喝不下，难受就更得喝。男子汉大丈夫的，这么磨叽干什么？喝，一醉方休。辣，好辣！男子汉就要有这种千杯不倒的豪气。再来。豪气你个大头鬼，你这根本是谋杀！好，将军，咱们接着喝。将军，你怎么还不倒？你倒啊！乔婷，想灌倒本将军，你还嫩点。我失算了，这牛都能醉死的烈酒，
在他面前就是白开水。完蛋，喝断片了！还好还好，衣服还在，身份没漏。昨晚到底发生了什么？我怎么记得我吐完之后拉着林阳的手，说了什么不该说的话？林阳，你说你怎么生得这么好看呢？你是不知道，见你第一眼，我口水都要流出来了。我竟然说了这种话，完了，这下他更加以为我是断袖了。林哥哥还没回来，这都几点了？他在躲着我不成？小祖宗哟，我的明大小姐，将军正在教场带兵练实战呢，那是日理万机，哪有功夫陪您胡闹啊？胡闹！我千辛万苦来这里找他，他竟然面都不露。您这细皮嫩肉的，军营里都是糙老爷们儿，您快回京城吧。我不管，他不回来，我就在他的大帐里坐着等，等到他回来为止。同样是女扮男装，这位明珠小姐像在玩角色扮演，而我就是个满脸土灰的真小四。我们站在一起，简直就是明珠和土疙瘩。他是谁？明姑娘，这是伺候将军的文书，这营地都是大老爷们的地方，你这细皮嫩肉的凑什么热闹？赶紧回京城吧。大老爷们的地方，凭什么他能留在这儿？乔婷在，怎么了？不挺正常的吗？他什么意思？难道说他认出了我的女儿是他？可不能让他只认出我，不然我就完蛋了。女扮男装混进军营，可是死罪。明姑娘喝茶，小的先退下了。杨大哥，这位姑奶奶到底什么来头？她叫明珠，明老将军的独女，跟咱们将军青梅竹马。这不，听说咱们驻扎在西郊，自己偷偷跑来的。那将军逃婚是不是因为喜欢明珠姑娘，想对她负责？那倒不是，将军只把她当亲妹妹。等会儿，你居然知道将军逃婚的事儿？我听营里兄弟乱嚼舌根，猜的。将军回来了，我先去伺候了。林哥哥，又胡闹什么？他到底是谁？为什么要住在你的帐子里？乔婷是我的文书先生，怎么了？文书先生，林哥哥，你是不是瞎了？你这贱人，竟然敢混进军营骗林哥哥！我今日便要让林哥哥看出你的真面目！明姑娘，你干什么？我的头发！你这个贱人撒手！你先撒手！你个疯婆子！够了！都给我撒开！你放手！居心叵测的狗奴才！你先放！再扯我衣服，我就跟你拼了！成何体统？一男一军团在一起打架，又是撕衣服又是揪头发，
你们把地痞流氓的习性学了个遍，是不是？林哥哥，你居然为了他凶我，他明明就是个……够了！明珠，你现在就给我滚回京城去，没我的命令，不许踏入军营一步。你居然赶我走，就为了他这么个骗子！杨木，送客。乔婷，过来。乔婷，你本事见长了，连明家小姐都敢打。将军恕罪，是明姑娘先动手的，小的只是自保。闭嘴！去把书架上那几本兵法给我抄写10遍，抄不完不准睡觉。是，小的领命。明珠是老将军的爱女，又是林阳的青梅竹马。我现在得罪了她，林阳为了平息明家的怒火，肯定不能留我在身边了。妙啊！我正愁找不到借口跑路，这简直是老天爷送上门的机会。只要我待会儿主动请辞，说怕连累将军，林阳顺水推舟放我走，我不就彻底自由了？一直盯着我做什么，害得我头都不敢抬。将军，乔婷，你怎么如此娇弱？小的，像你这般精致的男人倒是不多见，眉眼细腻，唇红齿白，若不是性子还有几分坚韧，我真要以为你是哪家溜出来的娇小姐。糟了，他该不会要怀疑我的身份吧？不行不行，绝对不能让他发现。将军，小的今日惹恼了明珠小姐，罪大恶极。为了不连累将军，请将军把小的逐出军营吧。说什么胡话！本将军会因为一个任性的女人就把你赶走？可明珠小姐毕竟是您的青梅竹马，小的不过是个刚认识的小书生，不值得您为了我招惹她。军营里能识文动字的人凤毛麟角，你走了，谁给本将军处理这些如山的文书？可明珠小姐还在生气，将军不打算哄哄她，让她开心吗？没必要。为何？反正我也不喜欢女人。不喜欢女人？难道他喜欢的是男人？他果然不喜欢女人。要是被他知道我是个女的，那后果简直不敢想象。天哪，他该不会是看上了男儿身的我吧？糟了糟了，我该怎么办？我该怎么办？手腕疼。将军，他的指腹摩挲在皮肤上痒痒的，手腕竟然当真舒服了不少。将军，已经不疼了。将军确实不疼，疼的是你这小文书的手腕。我竟然会觉得此刻他在身边很安心。可惜，这么好一个男人，他居然不喜欢女人。不疼，小的也不疼。将军，你去忙吧，不用搭理小的。既然这样，那你自己捏捏吧，本将军还有事。你从未遇见过让我的心砰砰狂跳的男人，难道这就是喜欢？可他喜欢的是男人，性别生来注定，
取向无法更改，纵然有圣旨婚约，我与他也注定有缘无分。他睡着的样子真安静，嘴唇泛着浅红，看着也没那么凶了。这嘴唇看起来一定很软。果然很软，杀伐果断的镇国将军，嘴唇竟然这么好亲。早就跟你说过，我即使睡着也能感应到周遭的任何响动。从你下床走过来的时候，本将军就已经醒了。所以，我偷看他、偷亲他、摸他嘴唇，他全都知道。将军，我是在梦游。亲完了就想跑，乔文书，你胆子不小吧？完了，这回是真的解释不清楚了。将军，呀！将军竟然跟男儿身的我吻上了，若是他发现我是个女儿身，定然会大怒杀了我。乔婷，以后你就跟着我吧。可我是个女儿身，你注定会讨厌我，我不能再这样下去了。乔文书，这么晚还没睡啊？出来透透气。他说让我跟着他，可他一直以为我是个男人，他居然宁愿背负断袖的名声也要留下我。可我根本不是男人，我是他的逃婚未婚妻，这可怎么办？等一下，现在所有人都在换班，羚羊也不会追出来，那不正是逃跑的大好时机吗？我知道，这一走，这辈子可能都见不到羚羊了，终究是有缘无分，何必强求？羚羊，忘了那个乔文书吧。军营驻扎在百里之外，我这一双腿走了一整夜，才挪了10几里地。霍婉婷啊，霍婉婷，你还真是高估了自己的体质。小兄弟，去哪儿啊？回京都，大叔能捎一段吗？上来吧，准路。小兄弟，我就捎你到这里，剩下的路你自己走吧。多谢这位大叔，有劳了。逃婚一遭，竟阴差阳错睡了新婚夫婿；再逃一遭，居然又返回了原地。这兜兜转转，我到底在折腾什么？真够可笑，也真够可怜。也不知道我失踪这些日子，圣旨赐婚的事下定断了吗？天娘会不会被我连累的要砍头？小姐，你居然知道回来！庆喜以为小姐不要我们了，夫人天天以泪洗面，老爷急得头发全白了，到处派人找你。小姐，你到底去哪儿了呀？我回来了。小姐都受托刑了，那军营，呸，那外面哪是人待的地方呀？我这不是回来了吗？还是这么如花似玉，还是曾经的那个霍婉婷。可我的心好像不小心弄丢在那片荒凉的军营里。回京半个月，日子安逸的像场梦。可每当夜深人静，我总会想起那个火热的胸膛，想起那个夺走我呼吸的吻。
小姐，不好了，将军府来人了！来的是谁？来干什么的？不知道，管家正领着人在前厅呢。笨丫头，我自己去看。林阳亲自来了吗？他是来抓我的，还是来……既然霍大人不在，还请管家转达。我家将军此番前来，是为了退婚。退婚？我早该想，他既然觉得自己是断心，自然不想耽误霍家小姐。可亲耳听到，心里竟像生脱了苦胆，又酸又涩。谁？滚出来！杨将军别动手，是我家小姐，小姐快出来啊！快！白叔，我不去！白叔，我不去！放开我！小姐别怕，这位是镇国将军府的副将。你，乔婷，杨大哥，好久不见。你竟然是女的？你怎么会在这里？将军，林大哥，快出来！杨大哥，你闭嘴，别叫！杨木，你又在抽什么风？大呼小叫，成何体统？乔婷，乔婷，你居然躲在霍府！杨大哥，求求你，千万不能让他认出我！救救我！我求你了！将军，您清醒点，这可是圣旨赐婚给您的霍家大小姐，是大家闺秀，不是什么乔婷。您冷静点，滚开！将军请自重，小女霍婉婷自幼生长在归国，从没听说过乔婷这号人物。将军今日来我府上退婚，为何还要出言心薄？确实不是乔婷的手，可这双眼睛……你看着我，如果你不是他，为什么不敢直视本将军？将军慎言，将军如此擅闯花园本就不合适，竟还质疑起我的身份，将军觉得这是应该的吗？小姐，老爷下诏回府了，刚到门口，说是要亲自迎镇国大将军进廷议事。听见没？霍侍郎回来了，老大，咱是来退婚的，正事要紧，正事要紧。不对，他给我的感觉太熟悉了。千万不要怀疑我。霍大人，你我两家从未谋面，强扭的瓜不甜，这婚退了吧。老臣明白，生意虽不可为，但将军既然已有决断，霍家绝不纠缠。这婚约终于作废了。今日退婚是本将军有赋予霍家，这箱子里是黄金千昂，算作对霍家名声的一点补偿。霍大人请务必收下。使不得，将军，这补偿霍家万万不敢收。为何？说来惭愧，圣旨刚下那天，小女霍婉婷顽劣不堪，竟然在成亲夜之前逃婚了。霍家教女无方，本就是我们理亏在前，怎敢再受将军的恩惠？你说什么？霍婉婷也逃婚了？老大，
原来这霍家小姐也是个硬骨头啊，跟你简直……他往哪个方向逃的？回将军往家里逃的，小女一直在家，哪儿都没去。既然婚约已废，本将军告辞。将军，800里加急！老大，出什么事了？北帝趁我大周新皇登基，朝堂不稳，就急10万铁骑悍然南下，北边防线已连破3城。什么？敌军主力已突破赤水，正直逼雁门关，请大将军火速领兵救援。10万铁骑连破3城，北狄这群野狗真当我凌阳的刀已经生锈了吗？梁木，传我将令，3军即刻停止休整，半个时辰时在西郊营地集结，违令迟到者斩。末将领命。那将军您进宫向皇上请旨，这一战我要让北狄5年内不敢踏入大周一步。3座城池，不到5天，朕的大好河山就丢了3座，那些守将都是吃干饭的吗？陈阳请命出征，不破北狄，誓不还朝。好，凌阳，朕命你为兵马大元帅，总督北境战事。朕给你3日时间点兵，3日内我要看到你的帅旗插在出征的城门上。臣遵旨。皇上圣在，臣有罪。填，这种时候你又来添什么乱？臣方才紧急核算户部屯粮，发现往年囤积的军粮有3成对不上账。说什么？再说一遍！大战在即，你告诉朕没粮了。押运路线常年有山贼盘踞，结倔成风，损耗远超报数。臣不敢隐瞒，臣愿戴罪立功，亲自督办此番粮草押运。若有半分差池，臣提头来见。将士们在前线抗敌，要是后方断了粮，大周就亡了。哼，霍侍郎，全家的脑袋在赌。为了大周，臣即便粉身碎骨，定保前线粮草无忧。准奏，给你3天时间，带上你的人，立刻去办。若敢延误，朕诛你9族。臣叩谢隆恩。3成，整整3成的空缺，这群蛀虫，这是要绝了北征将士的生路啊！爹，你这样熬下去，命都要没了。婉婷来不及了，圣旨只给了3天，可这账目乱如麻，押运路线还有山贼盘踞，若是粮草迟了，凌将军的10万大军就会不战而溃。爹，这种账目我见过。你能看懂这些烂账？不仅能看懂，我还知道怎么治他们。爹，此番督办粮草9死1生，您身体扛不住，女儿陪您一起去。边关苦难，你确定要跟我一起去吗？若是有了什么闪失，我怎么给你母亲交代？我确定，若是爹爹出了什么闪失，不仅是我们整个家要出事，大周更要出事。凌阳，这一次我不再是那个只会躲在你身后被你护着的贾文书。国家危难，你在前方杀敌，我就在后方为你守住粮道。婷儿，准备好了吗？准备好了，出发去粮草营。好，我们走。将军，首战大捷，北狄残部已退出城外50里，此城已重归大周。伤亡如何？粮草还剩多少？回将军，
战损尚在控制，但这粮草由于此前押运损耗严重，随军携带的满打满算只够大军支撑7天。7天，怕是北狄还没2次进犯，大军就要饿死了。杨木，带上最快的战马，连夜赶往粮草大营，告诉那群老顽固，7天内粮草不到，本将军提头去见皇帝。不过在那之前，我会先去砍了他们。快去！末将领命，3日之内必带粮草回还。7天之内粮草不到，末将提头来见。乔文书，账册拿稳了。今日我们要查清梅丽米的去向，谁敢拦，就拿尚方宝剑说话。是，大人。那不是乔廷吗？真是乔文书！乔文书，你没跟着大将军出征北上了吗？怎么换了这身官衣，跑粮草营来了？乔文书，他们是在叫你。大伙快来看啊！跟着大将军帐前嬷嬷陪大将军睡觉的乔廷、乔文书回来了。这就是那个跟将军形影不离的文书，长得确实俊俏，难怪大将军走到哪儿都带着。婷儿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乔文书，嬷嬷睡觉，你给老夫解释清楚。完了，全完了！怎么偏偏在西郊大营遇到了羚羊留守的旧部，实非瞒不住了。伯父，我稍后给你解释。放肆！你看看外面那些大头兵在喊什么？嬷嬷睡觉！霍婉婷，你给老夫跪下！爹，女儿认罪。成亲那天，我为了逃风翻窗而出，阴差阳错进了招兵处，女扮浓妆，化名乔婷，在羚羊的大帐里做了半个月的文书。你竟然敢混入军营，那是欺君之罪，是要灭九族的！疯了！你真是疯了！爹，女儿当时只想保密，可这些日子在军营，我亲眼看到将士们流血牺牲，我知道粮草对他们意味着什么。羚羊在前线拼命，如果后方被这群蛀虫掏空，大周就完了。这丫头，你这是在悬崖上跳舞啊！起来吧，若此番救不了前线，我家左右也是个死。那爹，咱们先处理账册吧。爹，你看这入库单，虽然日期横跨半年，但这笔记苍劲有力，且收尾的勾条如出一辙，明显是一个人在短时间内伪造的。还有这运输损耗，报的是30%，由于雨林会变，可那半个月北境大旱，哪来的雨？找到了，这是西郊粮仓主管周通的私账，5万只。周通居然把本该送往雁门关的5万只军粮，偷偷卖给了盘踞在黑风山的土匪黑风寨。5万担军粮，那是10万大军半个月的命。周通，你这卖国贼，老夫定要将你碎尸万段！爹，来不及等朝廷派兵了，周通肯定在黑风寨有接应，我们必须在粮草被土匪转手之前把粮抢回来。怎么会有马蹄声？难道是？霍大人，快，没时间了！啊，这是林大将军的急报，前线已经断粮了，全军撑死只剩7天的口粮。如果粮草不走，10万兄弟就得生生饿死在阵地上。7天？怎么会这么快？7天，杨大哥，恐怕连7天都悬。你看看这个，粮仓主管周通勾结山贼，私卖了5万担军粮。这营里剩下的麻袋，大半装的都是沙土。啊！这群畜生！我这就带兵去砍了周通。慢着，砍了他，粮食也变不出来。现在营中实存粮草连30%都不到，就算即刻启程，到了前线也是杯水车薪。我们必须分头行动。爹，您现在就去中军帐，以账目混乱，需异地核对为由，强行扣留周通，申请3日的核对期，死死拖住他。放心，老夫这把老骨头拼了命的要缠住那个卖国贼。杨大哥，你带牵兵立刻封锁整个粮草营出口，一只苍蝇也不准放出去，盯死周通的所有心腹。同时，你派人去周边招县，持皇帝手令强征民粮，能凑多少是多少。好，那剩下的缺口呢？我去检查其余的粮食，是否还有别的问题。我们豁出去这条命，也要把粮食凑齐带到前线。
霍家上下、大周国运，全在此一举了。走，步子要快。周主管，老夫方才核对，这库房实物与账面出入之大，简直骇人听闻。霍大人，这行军打仗，损耗在所难免，您许是看差了。哼，看差了！5万担的窟窿，老夫还没老到那个份上。传我令下，即刻起关闭粮仓，暂缓3日运粮。老夫要逐一开仓验米，若对不上数，本官拿你试问。是，下官遵命。大人既然要查，下官一定全力配合。想跑，给黑风寨报信是吧？好一个周通，约定3日后在断魂谷接应，把剩下的粮食全搬走。我看你搬的是你全家的脑袋。副帅，去周边3县征粮的兄弟回来了，可那些县令说官仓早已空虚，连1粒陈米都掏不出来了。空了！这群贪官污吏是想要了前线10万将士的命啊！混蛋，这大爷是傻子！乔文说，这一仓2万担全是沙石啊！5万担被卖，2万担掺假。娘，我原本以为还有机会，可现在营里能吃的粮草，竟然只够你们再支撑3天。3天后，难道我要眼睁睁看着你全军覆没吗？乔婷，周通那贼人要联手黑风寨在断魂谷运粮，我们要不要？杨大哥，别征粮了，没粮了。什么意思？除了3天的口粮，剩下的全是沙石。我们唯一的活路，就是3日后血洗断魂谷，把那5万担的命根子给抢回来。好，反正都是死，老子跟这群土匪拼了！林阳，等我。乔婷，你疯了！你要一个人进贼窝？黑风山那群人杀人不眨眼，要是露了馅儿，你连骨头渣都不剩。杨大哥，断魂谷埋伏太被动，刘大麻子疑心重，一旦周通没出现，他极有可能直接烧粮。我拿着这封信，假扮周通的心腹，骗他朝廷提前大搜查，必须立刻转移粮食。只要粮食出了库，他们戒备最松，就是你动手的最佳时机。好，老子带着300亲兵，在后山断魂崖待命，火起为号。我不把那群土匪剁成肉泥，我就不姓杨！杨大哥万事小心。周通怎么没来？派你这么个小白脸过来送死？这是周大人的贴身玉佩，你总该认识。若不是情况紧急，他怎会把这个交给我？果然是周通的东西。爷，霍侍郎那个老狐狸已经带人封了粮草营，周大人被死死盯住了。若不是周大人舍命保我出来，你们这5万担粮食，明天就得变成你们的索命符。赶紧开库转粮，晚1个时辰，官兵的马蹄就踏平这黑风寨。妈的，这老狐狸动作这么快！来人，开仓库，装车走断魂谷。就是现在！你干什么？杀！
乔婷，粮食拿到了，快撤！所有人听令，不许恋战，连夜坐车启程，目标北京。你不能去，前线已成血海。你一个女子，即便懂些谋略，去了也是送死。留下来，让杨将军带队。爹，您留守粮仓，统筹后续。这5万担是前线将士的命，我比任何人都清楚这些粮食。我不去，那谁该去？霍大人放心，末将定死保乔文书周全。所有人听令，脱掉甲胄，全部换上那帮土匪的破烂衣服。我们要扮成黑风寨的残部，瞒天过海。粮食分作3队，拉开距离，首尾呼应，掉队者斩，掉粮者斩。出发！报，可汗，大周粮食救援已经启程。想救他们没那么容易！传令下去，立即发动全线攻击！我要在大周粮食进关之前，把雁门关碾成碎渣！滚木雷石，给老子狠狠的砸！缺口开了，杀羚羊者上万斤！秦卫营，给我顶上去，用人命给我把缺口填平了！还有谁敢过来临死？兄弟们，城在人在，城破人亡，给我杀回去！全军加快速度，通过这片林子就是塔图，快！乔婷，不行，雨太大了，路全化了，不好了，可能陷死在泥里了，马追不动了！不准停！后面的人全部过来推车！这粮食是拿命换回来的，若是毁在雨里，你们有什么脸去见雁门关的兄弟？推！给我往死里推！再用力！所有人，1、2、3，推！林阳，求你再撑一会儿，哪怕是老天爷要拦我也要把这粮食给你送过去。该死，这路全烂了！乔婷，弃车吧！现在泥里这3辆保不住了，再拖下去，天黑都出不了这林子，剩下的粮食也会被大雨泡烂。弃粮，轻装前进！不能弃！你看看这路，人推不上去，弃掉这几车，我们还能保住大头。每一粒米都是前线将士的命，你让我弃粮？谁敢弃粮私逃，这节木头就是他的下场。所有人用肩膀扛，用手挖，就算是爬，也要把粮车给我拖出泥坑。乔婷，你怎么了？杨大哥，你听到了吗？除了雷声，还有什么？那是山洪，是上游决堤的声音。最多1个时辰，别废话了，所有人不计代价，1个时辰内必须转移所有粮草到高地。老天爷要收我的命，我偏不要。将军，守不住了，2连的兄弟全打光了！放屁！只要我林阳还站着，雁门关就没丢！传我将令，全军死守，不准后退！砍树，快砍树！做步伐，把粮车绑在上面。
廷！粮食呢？丢了多少？都在。除了冲走的那几袋，大头全保住了。你先别动。没事，我死不了。别停下！雁门关的将士还等着吃这口救命粮呢。粮草已经断了，将士们全靠树皮野菜撑着。大将军又昏迷不醒，这关守不住了。北狄下一波攻势马上就到，与其坐以待毙，不如咱们弃关撤退，给兄弟们留条活路吧。将军，是咱们大周的旗帜，运粮队杀过来了，距离雁门关约莫10里，粮食到了，真的到了！传令下去，粮草到了，给老子死守关口，接应运粮队。粮食，真的是粮食！别光顾着哭，立刻分粮。第一批，先给城头上守了2天2夜的兄弟们送去。好，老大，粮食到了，乔廷把命都豁出去，给你把粮送来了。梁将军，别喊了，将军在城头偷吃了力气，到现在都还没醒。你说什么？他怎么了？昏迷不醒，嘴里还一直念叨着乔文书的名字。乔廷，你看，老大他为了守这关，他差点把自己耗干了。林阳，你这个混蛋！乔廷，我回来了，我带着灵粮食回来了，你给我睁开眼看看啊，灵阳！为了让他更快恢复，我主动留下，亲自照顾他。命那么硬，这时候可千万别撑不住啊！你不是要守关吗？粮食到了，你倒是起来吃啊！怪了，这哪是什么贴身文书啊？这擦身喂药的劲儿，分明就是新过门伺候夫君的小媳妇儿啊！乔廷这小子对老大也太走心了吧！乔廷，疼！将军，你醒了！太好了，杨副帅，快进来！你怎么在这儿？我在这儿照顾你呢。将军既然醒了，肯定饿了。我去看着火，煎药。对，药快糊了。老大，你刚才那眼神，把人家小文书都吓得同手同脚了。怎么着？刚醒就要吃人？少废话，说，我昏迷这几天发生了什么？老大，你是不知道，周通那畜生勾结土匪卖了粮，是乔廷单枪匹马闯进黑风寨，他愣是凭着3寸不烂之舌和一封伪造的信，把刘大麻子唬住了。他去闯土匪窝？还不止，回来的路上遇上百年难遇的山洪，乔廷为了护住那几车粮，被洪水冲下山崖，差点连命都丢了。差点死了。他在岸上醒过来，第一句话问的是粮食吗？老大，
这小子那是真的把命都豁出去了。乔婷，你一个是无缚鸡之力的武术，到底哪来的胆子？报，大将军，北狄派使者来了。使者是，北狄可汗送来了牛羊100头，美酒1000坛，此刻就在关口外。使者传话说，大周将士英勇，他们可汗心生敬畏，希望能与大将军面谈议和，从此两国永罢干戈。议和？这群野狗又在憋什么坏水？被打到了家门口才想起议和，这酒里怕是掺了毒。告诉使者，本将军伤重不能远，让他们把东西留下。使者进城，本将军再率帐等他。是。大将军，我们可汗说了，两军交战，百姓受苦，只要大周愿意拿出点诚意，这仗也不是不能停。你们烧杀抢掠的时候怎么不谈诚意？只要大周割让赤水以北的3座城池，每年向我北狄进贡黄金万两，丝绸千匹，我北狄铁骑立刻撤回草原，保你们百年无忧。混账，割地赔款！你当我大周将士的血是白流的吗？砍了这狂徒，把他的脑袋送回去给北狄口汗当虎使！滚！将军，先喝药定定心。大将军还是不要这么冲动，识时务者为俊杰。这城你们给也得给，不给我们就自己拿。红枫叶，这种形状的红枫，整个北京只有雁门关后山的断肠崖才有。后山悬崖峭壁，是关隘唯一的视线盲区。这使者身上沾着后山的泥和叶子，说明他进城之前根本不是从官道来的。文书盯着老子看什么？我在看使者大人这双靴子，倒是走过不少好路。议和之事，本将军需要考虑。来人，先带使者去驿馆好好保护，没本将军的命令，不得擅出。哈哈哈，考虑？那本属就给将军1天时间。哈哈哈。果然按耐不住。地图摸清楚了，清楚了。雁门关后山的小路虽然陡峭，但只要我们里应外合，神不知鬼不觉。深夜子时，我会带精锐从后山包抄，以负责调开粮草营的守卫。放心，只要一把火烧了那些命根子，羚羊就算有通天的本事，也没粮食养活这关里的几万残兵。大功告成之日，可汗定会记你首功。他们的目标竟然是粮草营。怎么会没人？他重伤未愈，这个时间能去哪儿？难道羚羊已经察觉到了什么？等不了了，万一北狄人提前动手。梁大哥，将军呢？羚羊现在在哪儿？哎呦，乔文书，你这手劲见长啊！老大心里总惦记着那批刚送到的粮草，说是不放心粮草营的守备，怕出岔子。半个时辰前，他带着2个亲卫去夜巡了，临走交代说子时之前一定回来。夜巡？他只带了2个人去粮草营。在关隘内部，巡个营带2个亲卫足够了。糊涂！快跟我走！北狄人要放火烧粮草营！你说什么？烧粮？我刚才在城内驿馆亲耳听到北狄使者和内奸接头，他们约定今夜子时里应外合。羚羊现在过去，那是自投罗网。
全体集合，拿上家伙，跟老子去粮草营！快！野狗！杨大哥，快点，再快点！你千万不能出事，你还没认出我，你一定要撑住。你们两个急火攻心的跑来干什么？将军，出事了！北狄使者勾结内奸，他们今夜要火烧粮草营。老大，咱们得赶紧撤粮，再晚就来不及了。他们想烧了我们的粮，做梦！煤油都已经泼好了，要是再晚半炷香，这雁门关就得变成一片火海。原来将军已经发现了。从我踏进这营居的一瞬间，就闻到了这股令人作呕的煤油味。那些畜生现在就缩在那片树林里，等着时辰一到就扔火把呢。烧了他，让大周军队陪葬！小心火把！动手，一个不留！杨木，截断他们的后路。乔婷，退到我身后。得嘞，爷爷憋了一肚子，正愁没处撒，杀！将军，抓住那个穿蓝披风的，他是粮仓副管，就是他刚才在驿馆和使者接头，他是内奸，卖国求荣的畜生！将军饶命！将军饶命啊！将军饶命！为了可汗！妈的，这群北狄狗倒是挺硬气，一个活口都没有。我大周待你不薄，你却要把兄弟们的命卖给北狄。说，你们到底在憋什么坏水？我不知道，我只是收了他们的金子。我说，快说，你们的后手到底是什么？烧粮只是前走，北狄可汗其实早就带着剩余的主力军抵达关外了。竟然这么快！可汗已经下了死令，接着今晚火攻乱我军心，明日清晨天刚亮就会发动攻击，攻破雁门关。清晨总攻，好一个孤注一掷的北狄可汗！老大，咱们城里满打满算就3万残兵，这仗怎么打？将军，要不什么？弃城！我羚羊的字典里没有撤退2个字。将军，各位将军，未必没有胜算。你们看，这是雁门关外的乱石滩，是北狄骑兵入关的必经之路。这里乱石林立，地势极度狭窄。敌军虽然号称10万，但在这种鬼地方，他们的大部队根本无法展开。骑兵一旦陷进去，
就是待宰的羔羊。乱石滩地势虽杂，但只要他们舍得人命填，早晚能冲过去。所以我们不只是守，我们要在乱石滩两侧的山坳设下重兵伏击，等他们的前锋进入深处，我们乱石封路，将10万大军强行分割成数段。届时，北敌首尾不能相顾，我们便能各个击破，以少胜多。妙极，就按乔文书说的办。谁要是再敢言败，我先斩了他的脑袋祭旗。杨牧，你率5000骑兵，连夜秘密潜伏在左侧山谷，听我号令，见其而动，直取敌军中军。末将领命，定叫那北敌可汗有来无回。乔廷，明日你随我一同登城指挥。陷马坑再深半尺，北敌骑兵众，坑浅了伤不了马蹄，一定要让他们冲进来就折断腿。是。每一处陷阱你都亲手试过，连老督军都没你这么细心。将军，这里是雁门关的命，也是您的命，乔廷不敢有半分懈怠。果然是一副要把燕山踏平的架势。乔廷，怕吗？有将军在，我不怕。好，只要我羚羊还有一口气在，这乱石滩就是他们的葬身之地。羚羊，不管我是霍婉婷还是乔廷，今日我定陪你守住这万里江山。这就是传闻中的大周战神羚羊，我看他手下也就这几只病猫了。将军，大周估计是被咱们10万大军吓破胆了，这点人是留着给咱们祭刀的吧？可汗重赏，先入关者封万户侯，儿郎们随我踏平乱石滩，杀！传令下去，全军后撤，丢掉旌旗，佯装溃败。撤，快撤，跑得越乱越好。别让他们跑了！羚羊已是强弩之末，给我追死他们！报！大汗，先锋军已突入乱石滩，羚羊弃甲投戈，先锋请大汗速带主力入关，直取雁门。好，羚羊这缩头乌龟终究是没胆了，传令全军全速前进，进入乱石滩。今日午时，我要在雁门关内饮酒庆功。将军，他们全进来了，一个没落下。既然进来，那就一个也别想出去了。旗手，发信号。既然进来了，那就一个也别想出去了。大周将士听令，放箭，放！推下去，砸烂他们的狗腿！入计了，有伏兵，快跑啊！羚羊，你这个卑鄙小人，老子要把你碎尸万段！撤退，全军撤退，先撤出这个鬼地方！老狗，既然进了咱们大周的乱石滩，还想活着出去？骑兵营，给我关门打狗，一个不留！杀！完了！大周将士，随我杀！今日别让这乱石滩变成北敌狗的坟场！
东南角乱石林，敌军有突围之势，传令3营合围。是。左翼伤亡过重，把预备队全顶上去，哪怕用牙咬，也得给我在那儿扎稳了。领命。羚羊，本还要你陪葬。看到那个穿玄甲的男人了吗？谁能斩杀羚羊，带回他的项上人头？本侯封他为万户侯，赏黄金1万两，牛羊遍地。去，给本侯撕碎他！去魏营，随我拦住这帮疯狗，绝不能让他们靠近将军！梁木闪开，跟我来！根本不是在打仗，这是在换命。羚羊，别在我前冲了！羚羊任凭你武功盖世，今日也得死在本汗这支剑下。去死吧！小姐，走，快走！给我滚开！乔婷，乔婷，你睁开眼！你疯了吗？谁让你替我挡箭的？谁给你的胆子？你没事就好。老大，箭上有毒！你看那血！我不准你死！乔婷，你听到了吗？杀！给我杀光这些畜生，一个活口走不了！废物！全是废物！杨木，看好他，如果他少了一根头发，我拿你试问。老大放心，除非我死。老狗，拿命来！拦住他！快拦住他！饶命！我是可汗，我可以给你金子，给你土地。金子、土地，你伤他1分，我便杀你100人；你损他1毫，我便踏平你北狄王庭。不要！这一刀是替大周死去的将士，也是替我的生死未卜的乔景。
可汗已死，强者不杀！赢了，我们赢了，平定北境了！赢了！军医，所有的军医都给老子滚出来！军医，救他！救活他。如果救不活他，我要你们所有人陪葬，给大周的战功陪葬。墨汁定竭尽全力，快准备剪刀，清理伤口，拔剑。老大，你在这军医没法动手，你这样盯着他们，军医没法专心救治。快，这箭头有毒，必须立刻褪去衣物，剜出腐肉。愣着干什么？拔剑啊！将军，乔文书竟是个女儿身。默认。女子，你果然是个女子。乔婷，你将军，我想这水不脏，别浪费。怎么烫成这样？好暖和，娘，你别走。这嘴唇看起来一定很软。那么瘦弱的身子，那么细腻的皮肤。将军，乔文书她是女子，这男女授受不亲，墨汁若是继续失智，怕是坏了姑娘的名节。名节？如果他死了，要这虚名有何用？本将军再说一遍，你必须把他救回来。老大终于知道了，不过他还不知道，这就是他那退了婚的娘子呢。杨木，去把全关最好的金疮药都拿来，再敢迟疑，我摘了你的脑袋！是，墨汁这就去。将军，拔剑时会极痛，请您务必按住他。乔婷，你给我听着，只要你活下来，你要什么我都给你，哪怕你要天上的月亮，本将军也给你摘下来。你一定要撑住。将军，此剑淬了北狄秘传的碎骨散，必须立刻刮骨疗毒，再服下这唯一一颗护心解药。将军，毒血已清，解药已下，但这毒性极强，深入骨髓，虽保住了性命，但一时半会儿怕是醒不过来。要多久？快则3-5日，慢则半月。且这段时日会有高热反复，若挺不过去，他一定挺得过去。乔婷，你听着，本将军还没跟你算账，你不许死。第4天了，乔婷，你若是再不醒，本将军真的要疯了。乔婷，将军，我没死。你终于醒了，乔婷，你吓死我了！你知不知道？我以为你要丢下我了。将军，你都知道了，我不是故意要骗你的。我不怪你，是我太蠢，是我不好，我应该早点发现你是女孩子，是我让你受了这么多苦，是我没护好你。那将军，你是喜欢那个能嬷嬷的乔文书，
还是喜欢现在的我？不管你是谁，本将军这辈子只要你。既然你已经醒了，我也没理由再放你走。告诉我，你到底是哪家的千金？等咱们大军凯旋回京，本将军定会亲自去圣上面前请旨，求皇上为你我再次赐婚。不管是明媒正娶，还是三书六礼，我绝不让你委屈半分。那个将军，赐婚这种事，恐怕已经不需要求了。什么意思？难道你已经许了人家？将军，你睁开眼看看清楚，我就是那个原本要在承亲夜嫁入将军府，却在洞房花烛夜翻窗跑了的霍婉婷。叫什么名字？小的叫乔婷。身板干巴巴的，体质不怎么样。既然是文书，就先留着。将军请自重。小女霍婉婷自幼生长在闺阁，从没听说过乔婷这号人物。将军今日来我府上退婚，为何还要出言心脸？你就是霍家大小姐，难怪成亲那天我刚出城，乔婷就出现在军营招募处。难怪那天我在霍府要见霍家小姐，那个女子遮遮掩掩，还戴着面纱。好啊，霍婉婷，你玩的可真够大的！咱们俩竟然在洞房花烛夜双双逃婚到了同一个军营里。那还不是因为传闻说你身高9尺，力大如牛，还青面獠牙，杀人不眨眼吗？而且我这一跑就是欺君之罪，我怕连累我爹，又怕你知道真相后一怒之下把我砍了。本将军在你心里就那么蛮横无理？还有啊，是谁之前自己说不喜欢女人的？我当时听了哪还敢承认身份？我怕我一说我是女的，你直接把我扔出营去。我那是不喜欢明珠那样骄纵跋扈的女人，而且你那时是男人装扮，那我自然不喜欢女子。没想到兜兜转转，我的将军夫人一直都在我身边。那将军，咱们这婚都退了。退婚？那我再去请皇上赐婚便是。乔文书，不对，咱该叫霍小姐，还是将军夫人啊？霍小姐，昨日大将军跟我们说了真相，兄弟们都惊呆了。您一介女流，智取粮食，连夜运粮，最后竟然还替大将军挡了北狄人的毒箭。说实话，当初咱们还笑话乔文书身板弱，没成想霍婉婷，您的胆识比咱们这帮大老爷们儿还要硬气。各位将军，快莫要折煞我了。若没有杨大哥拼命救我，没诸位在关口死守，我那点粮草送来也是废土。在这雁门关，各位都是真英雄，我只是做了该做的。瞧瞧这谈吐气量，霍小姐，你可真是女中豪杰。当初在军营，我就觉得你这姑娘不对劲儿，现在想来，老大娶到你，真是8辈子修来的福气。杨木，你皮痒了？本将军的夫人自然是天下最好的。听见没？大家都说是我的福气。看来回京后，我得准备一份更厚的聘礼才行。大将军，等回了京，这喜酒您可得请全军将士喝个痛快。那是自然，到时候不醉不归。翻窗逃婚的时候，我以为是走投无路，谁能想，这竟是我这辈子走的最对的一条路。奉天承运皇帝诏曰：镇国大将军凌阳率军平定北之乱，生擒北狄可汗，功在千秋，朕心甚慰。特命全军即刻班师回朝，入京受赏。令随行文书乔廷智勇双全，亦随军入京。朕要亲加封赏，钦此。
陈灵阳领旨谢恩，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！凌将军，皇上在京城已经备好了庆功酒，就等您凯旋了。尤其是那位乔文书，皇上可是好奇的很呐。乔文书随军护驾有功，本将军定会带他回去领赏。霍婉婷，这道圣旨回的正是时候。这一次，我要在全京城面前，风风光光的把你娶进将军府。伤还没彻底好全，谁准你乱动他？将军，军医都说了，我底子好，这伤口都已经结痂了。整天躺在床上，我骨头都要生锈了。圣旨到了，命我们即刻班师回朝，重重有赏。那我是不是可以回家见爹娘了？当然。不过，回了京，你第一件事不是回霍府，而是跟我去见皇上。怎么，林将军这就要去求皇上赐婚了？那是自然。这次本将军亲自守着城门，看你还怎么跑。杨牧，传令全军轻点行装，明日清晨班师回朝。兄弟们，利索点儿！咱们明天回京城喝喜酒去喽！陈灵阳班师回朝，叩见陛下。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！草民乔廷叩见陛下。林爱卿，快请起！此次北境大捷，你居功至伟，想要什么赏赐，尽管开口。陛下，臣不敢居功，此次能平定北境，全赖臣身边这位随军文书乔廷。朕也听说了，这小文书可是帮了大忙啊！是乔廷冒死护送粮食，是乔廷识破了北狄使者火烧粮草营的阴谋，保住了全军命脉。是乔廷献策乱石滩设伏，以3万残兵围歼北狄主力，更是乔廷在乱石滩阵前用自己的身体替臣挡下了北狄可汗的毒箭，死里逃生。好一个忠勇之士！乔廷，你想要何封赏？陛下，臣今日还要向陛下请罪。这世上并没有乔廷，这也不是什么小小文书，她就是户部侍郎霍广平之女。圣上亲笔赐婚，给臣的未婚妻霍婉婷。陛下恕罪，微臣教女无方。什么？她就是那个成亲当晚失踪的霍家小姐？陛下，当日成亲，臣因听信传闻不愿婚配，连夜逃往军营。而婉婷亦是因为同样的理由，女扮男装，误打误撞进了臣的军帐。臣与婉婷双双逃婚，却在战场生死相随。臣非她不娶，但请陛下责罚。陛下，婉婷欺君在先，不求封赏，只求陛下准许婉婷以儿女之身，再次向将军求亲。好一个双双逃婚，好一个生死相随。霍侍郎平身，朕不怪你。朕活了这么多年，还是头一回听见如此离奇又精彩的事儿。你们两个倒是把这天下的聪明才智都用在逃婚上了。霍婉婷，听旨。臣女在。你虽为女子，却有凌云之志，女扮男装为国效力，识破奸计，身挡毒箭，其忠勇不逊于任何热血男儿。朕今日封你为安平县主，赐黄金1000两，良田1000亩，绫罗绸缎100匹。臣女谢主隆恩。凌阳，你平定北境，生擒敌兽，
保我大周江山永固。朕封你为镇北王，掌管北境所有兵权，谏官高一级，世袭罔定。陈陵阳谢陛下恩典，定不负陛下厚望。朕当初赐婚，你们一个嫌对方青面獠牙，一个嫌对方蛮横无理，竟然都敢跟朕玩消失。朕说过不追究，那便一笔勾销。但你们历经生死，情比金痕，若是就这么算了，岂不是让朕这个媒人丢了面子？哼！朕今日重新为你们赐婚，3日后就在镇北王府重新操办大婚。听好了，这次要是谁再敢翻窗逃跑，或者再钻进对方军营当什么文书，朕的禁卫军可不是吃素的，到时候朕可绝不会放过你们。请陛下放心，臣定会死死锁住城门，就算他想跑，臣也绝不放手。陛下放心，婉婷不会再跑了。臣领旨谢恩。夫人，咱们的县主女儿回来了，镇北王也到了。我的婷儿，我的婷儿，娘，女儿不孝，女儿回来了。你都瘦了，在那荒山野岭的军营里，你到底受了多少罪啊？娘，女儿现在厉害着呢，我不仅能管几万人的粮草，在那乱石滩，我还……别说了，娘听着心都要跳出来了。只要你回来，回来就好，回来就好。王爷，你如今是镇北王，身份尊贵，这如何使得？岳父、岳母，这一拜，凌阳不仅是在大周谢霍家养育了如此奇女子，更是代我自己向二老请罪。当初逃婚，是凌阳有眼无珠，让婉婷在军营中颠沛流离，甚至差点命丧北狄剑下。今日在二老面前，凌阳起誓，往后余生，我定以性命护婉婷周全。他若喜，我便陪他纵马天下；他若忧，我便为他遮风挡雨。若为此事，天厌之，地灭之。好孩子，快起来！当初是误会，如今是造化。好一个镇北王！老夫这掌上明珠交到你手里，算是彻底放心了。快别站着了，厨房里备了你最爱吃的菜。今日咱们霍府不醉不归。好。落轿，稳当点儿。小婿凌阳，今日特来迎娶婉婷入镇北王府。好，王爷，老夫只有一言。上次他从这儿翻窗跑了，那是误会。今日他从这大门走出去，便是你的王妃。莫要再让他回营帐当文书了。岳父放心，婉婷在军中是我的命，在府内便是我的主。
瞧见没？镇北王亲自迎亲，这就是那对双双逃婚又双双平定北境的神仙眷侣。打赏钱喽！今日镇北王大婚，全城同喜！哈哈哈哈哈！一拜天地。这辈子你再也别想跑了。只要将军不撵，婉婷便生死相随。二拜高堂。哈哈哈哈哈！这次礼成可不许再赖婚了。夫妻对拜。礼成送入洞房。老大，这杯我必须敬你！谁能想到，咱们雁门关的乔文书摇身一变成了王妃，你这福气，全大众男人都得眼红死！哈哈哈哈哈！对，敬王爷，敬王妃，敬王妃！行了，今日兄弟们喝个痛快，本王旧伤未愈，得早些回去歇着，恕不奉陪。明白明白，春宵一刻值千金。老大，你赶紧撤，这交给我。嘿嘿嘿。婉婷，将军，不，夫君。想起那晚，我怕与你没话题，你嫌我是莽夫。成亲之夜，你我双双逃婚，我本以为这辈子都不会再与你有任何交集，谁能想到兜兜转转，你终究还是落进了我的怀里。是啊，谁能想到呢？我霍婉婷费尽心机逃婚，最后居然一头栽进自己夫君的军营里，还眼巴巴的给夫君当了半个月的贴身文书。早知将军是这般英俊神武的人，那晚我定不翻窗，直接在洞房里等你了。现在等也不迟，你欠本王的这顿洞房酒，得用一辈子来还。从今往后，我林阳定护你一世长安，共守着大周万里山河。生当同袍，死亦同穴。凌阳，这辈子我再也不逃了。将军，你怎么这么早就盯着我看？再看本王的乔文书，怎么还不起来给本王磨墨？谁是你文书？我现在是圣上亲封的县主，是你明媒正娶的王妃。是，你是我用江山战功换回来的祖宗。哎呦，这书房的气氛，墨直是不是来的不是时候？既然知道，还不放下东西滚出去！王爷，现在全京城都在传，说咱们镇北王府不招男丁，只要王妃这一位千金文书。兄弟们都托我问问，啥时候能喝到小王爷的满月酒啊？杨大哥，你这军功不想要了是不是？哇，莫直知错，莫直去校场练兵喽！
林阳，你说如果我们那晚没有逃婚，规规矩矩的拜了堂，现在会是什么样？或许我会因为被迫成亲而对你相敬如宾，而你也会在这个笼子里消磨了灵气。幸好我们逃了，那一逃，才让我们认清了彼此的魂灵。所以林大将军是承认自己阅人无数，最后栽在了一个小书生手里。是，我认栽。